蓝白河还是会继续进行？因为我们已经说出我们的想法嘛，剩下是国民党要去回应嘛。昨天那个有媒体曝露出那个徐春英唱那个共产党的党歌的影片，还是那一句话嘛，就是说每个人要为自己辩护嘛。我在讲哦，他民众党是提供一个海选的机会啊，他是一个报名来报名的。他在过程当中没有，如果遇到质疑，他要去应付嘛。对我们来讲是，反正我们那个不分区名单还没决定嘛。啊，对我来讲，他就是自己投件来报名，就是海选计划里面的人选之一嘛，就这样。是不是要把四位民众党的立委排入国民党的安全名单里面？这从哪里来的？我听不懂什么意思。可一个人可以同时报区域再报不分区，有这样的吗？昨天那个朱立伦主席有说，就是关于那个民调初选的话，你本来比较喜欢日本的模式，后来为什么又改变？不是的，就是这样的哦。因为国民党提名的立委候选人69个，民众党11个，那合起来投票，贴个照，这个提案实在太奇怪了。